天太冷了，米饭都冻巴巴了，哥姐。猫眼螺，差点呛到。啊，喝着。这过年了，那啥的话，我给你们准备点海鲜，你们看一下，3包啊大个带黄扇贝肉，2包乌沙花甲肉，2包章鱼骨，还有2包称王肉，再给你放上3包脆口鱿鱼骨，那还下单哥姐，我再给你送上2只凹包肉，就这满满一大箱6个品种14包，只需要2个9，我还给你包邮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